晚上你要照顾他，白天照顾他，赚钱就是为了他。养一个小孩从小到大读书，有的还要给他供到博士，要花多少钱啊？几乎啊一生的积蓄啊，积在哪里？所有的财产最后就剩下小孩而已了，钱全部都花在身上，多累啊，多苦啊！如果小孩不孝呢，更累啊。那么很多人都说不要不要不要生小孩，不要结婚，但是你会看到很多人呢，虽然离了婚，虽然先生死了，到后来修行到后面他还去交男朋友，他还是去交男朋友。那么很多人呢谈恋爱，谈恋爱分离的时候很苦啊，一把眼泪一把鼻涕啊，但是你会看到他呢后来事情过了他又去谈恋爱了，是不是啊？因为他苦的不够啊。我们今天讲财色名食睡，诸位同学啊，为了财啊吃了多少苦，这一生你去想想看，为了财可以不要命的工作，为了财可以跟人家吵架，为了一点点钱啊甚至打架，为了一点点钱甚至杀人放火都有啊，一天到晚钱钱钱钱钱，那个钱啊给我们多少的痛苦，有多少痛苦。有钱的时候杀到淫妄事情都来做了啊，贪图享受啊，贪图欲望，贪图名声，没钱哎你还不会造这么多罪业了，有钱造了好多罪业。这个财啊给我们多少的苦，我们有没有刻骨铭心？很难啊。啊，如果你真正刻骨铭心啊，我一辈子不要钱了，我三餐有的吃就好了啊，我认真的修行啊，出家人认真修行，我成就快啊，积财三道啊。所以我们到底有没有真正明白什么叫刻骨铭心？你没有刻骨铭心你怎么想要远离？你不想远离你又怎么样能够知苦了苦？不可能的事情。色，我们讲感情，这一生为了这个感情啊，爱欲啊，吃了多少苦啊，不要说这一生啊，生生世世轮回就是这样来的啊。啊，爱河千尺浪，苦海万重波啊。啊，爱不重不生说苦啊，这多苦啊。我们有没有刻骨铭心？我们只想到一开始那个幻象啊，那不是真相啊。就好像你吃饱了，吃饱了是真相吗？我肚子饿了，哦我好苦啊好苦啊，哎，吃了啊，吃到我喜欢吃的啊，臭豆腐啊，我喜欢吃臭豆腐嘛啊，吃咖喱啊，冻秧啊，熏辣通啊，酸辣汤啊，啊豆浆好吃，你吃饱了乐快乐，那快乐真的吗？你不吃了一餐没吃，哇又苦了，对不对？所以那是幻觉嘛。
啊，这爱欲也是一样啊。啊，所以《无量寿经》上讲，爱欲荣华不可长保啊。它不是生生世世的，它经常都会让我们马上就尝到苦头的，应当别离，无可乐者。你真的觉悟了，应当别离，它根本没有什么快乐的嘛，因为它不是永恒嘛，有什么好快乐的？就好像吸毒，诸位同兄，吸毒快乐吗？听到都吓死了。我跟诸位讲，那个毒贩啊，他戒毒啊，没有超过五年啊，他不敢讲他戒毒了，因为太难了。那个毒啊，一打进去，他一旦上瘾啊，就算他五年没有吸毒啊，他还有可能看到毒就想要吸。你看戒毒多难，简直就是。我们讲，简直就是诱惑太大了，啊，那么我跟诸位讲，这个爱欲比那个吸毒还严重，啊，所以我跟诸位讲，你真的要吃苦，要知道它真的很苦，啊，不明白，看清楚，用时间去证明一切。现在快乐，五年后快乐吗？十年后快乐吗？二十年后快乐吗？这一辈子快乐吗？好，你说全家人在一起快乐，他能够保持多久？五年可以，十年呢就不一定了。十年后你可能其中一个生病了，你就不快乐了；其中一个死了，你就不快乐了。三十年给你保证，一定有人离开，你快乐吗？你可以永远吗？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财色爱欲都不是真的，它不是真的人，名也不是人，也不是真的。就算你很有名啊，你能名多久？虚名而已啊，就这一生嘛，人家给你赞叹，哇哇，你是大善人啊，你福报大了，你怎么样了、啊、你得虚名有什么用？财色名食睡，贪嗔痴慢，名闻利养，如果你不明白，难怪会自私自利，一定自私自利。所以我们就要知道啊，这个事实的真相，吃苦了苦一定要怎么样？要刻苦铭心，你要把这个苦看清楚，不要因为这个苦啊，它之前有一些幻境，那叫什么？就好像麻醉剂一样，毒品一样，只有一点点暂时的享受，那你呢就要去造无量无边的罪业，后面吃无量无边的苦了啊。好，所以呢诸位同学想想看啊，比如讲偷盗，偷盗维系的是什么？就是占便宜。哇，占便宜好快乐咯，哇，占便宜啦啊。我跟诸位讲，那你还没觉悟，占便宜会快乐，愚痴。占便宜是贪心呢，是盗心呢。那你的念头是贪心，是盗心，你不觉得苦吗？我好快乐。贪心是水灾的，那你的水灾多了，你常常啊会被人家知道说你这个人啊贪得无厌，人家不要跟你交朋友啊，真正的好事也不会给你啊，
为什么？你贪心，跟你合作一定吃亏的嘛。再来呢，你既然是这样，人家好人都不跟你接触，跟你在一起的都是跟你要贪心的，好了，你贪他，而他比你更厉害，肯定会吵架，肯定会有灾难。还有贪心啊，重，一个贪心重，会引发其他的，通通都贪。你贪钱，那你其他也贪了，贪享受，贪什么，贪什么，通通都来了，爱欲也贪，所以呢，一个贪就全部都贪，不然你贪钱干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这个身体享受吗？那不就是一堆财色名食睡，通通都来了吗？你财色名食睡通通都来，难道不苦吗？苦啊！那你就要搞清楚，一个占便宜，小心后面的灾难在后面，多得不得了。所以呢，这个苦啊要看清楚。像这个主七和尚告诉我，刻苦铭心。他就告诉我，庄子法师啊，我老实告诉你，你虽然吃了很多很多的苦，但是呢，你没有刻苦铭心，所以啊，你还不想远离他。诸位同修，你习气很多的同修，要注意哦。我们为什么习气明知故犯？就是什么？你还苦不够。真的还苦不够，那你吃到底了，你就真的想要来对峙。比如说发脾气，哇，发脾气好开心哦！哦，我终于一吐为快了，我终于发泄出来了。你放心，你终于发泄出来，你后面还有呢。一遇到你不如意的就发脾气，一遇到就发脾气，今天在这个地方你发脾气，我不高兴我走，我换一个地方，会不会发脾气？我们从小换了多少个人事物的境界，换了多少地方啊？我们有没有脾气？没有。你离开那个境界，你还是一样发脾气啊。所以诸位同修啊，脾气要怎么样解决？忍。当下就要忍，忍到什么程度呢？忍到要有智慧才行。那忍然后没智慧，那一定得忧郁症的，傻瓜。忍要有智慧，要忍到无我，要明白。忍到呢，哇，太苦了，我要念佛往生极乐世界，那变成什么？求生极乐世界的心了。人家给你逆境还帮了你的忙了嘞，是不是？所以人要忍到有智慧，忍到呢，修行，拿来修行，处逆境，随恶缘，无嗔恚，业障尽消。那你会说，那这个业障怎么消？你要明白啊，你不明白你就不喜欢忍嘛，很简单嘛。你要是明白，你就愿意去忍嘛。就好像诸位同修，如果说我们今天上一堂课了，坐在那里听课三个小时，做完之后呢，一人发100万美金，你看你要不要做？你一定做的嘛，是不是啊？那你那个就可以忍得过，为什么？美金嘛，多啊。你就要忍了，因为你知道有100万嘛，是不是？那我跟诸位讲，如果你发心听经啊，每天听3个小时啊，你得到的还不止100万美金嘞，你得到是什么？你得到黄金铺地呀，7宝池8功德水呀，你得到极乐世界嘞。
将来得到极乐世界，现在呢，你得到永远的快乐，是不是啊？你看我们诸位同修，你去上班为了生活，如果薪水很高，给你不要说100万美金了，一个月给你10万美金，但是你的工作很辛苦，压力很大，一天到晚要被人家骂，你要不要做？要，我当然要做，我没钱硬要做，被骂死我都要做，对吧？啊，像我以前就是这样子的人嘛，以前我上班是大夜班呢，啊，晚上10点上班，早上6点才下班呢，累死了，熬夜呀，啊，每天要面对客人呐，啊，这些客人都是脾气很大的流氓啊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嘞。你不笑脸迎人不行的嘞，会被打的嘞。我有一次就差点被打，我那个时候在餐厅做服务生啊，有一个客人很好啊，每一次来，他那次来一个人服务他一次，丢个毛巾给200块啊，台币啊，多好。我去了他那边3次啊，最后呢他给我600块啊，他最后我再去的时候他就叫我过来，Waiter， 什么事情啊？你是不是嫌我小费不够啊？没有啊，很好啊，你给我很多啊。那既然我小费发得这么痛快，那为什么你那个脸都臭臭的？你知不知道我来这边吃个饭，喝个茶，啊，我要的是什么？我要的是快乐啊。你的脸像大便一样，你怎么让我快乐啊？你脸那么臭，啊，我是不是给的钱不够啊？你要知道我来这边是来快乐的嘞。我就说对不起，我今天心情不好。你心情不好，你也不要给我看啊。哎，客人嘛，他讲的对。所以上班心情不好都不行的，笑脸迎人呢，还被骂呢，我还被人家踹过呢，关门太大声，一脚把我踹出去了，啊，真的呢，啊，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这一生，你要明白，你为了上班你必须工作你才有薪水，但是要付出很大的代价，你还是会去忍啊，因为你知道我必须生活。那诸位同学，我们必须成佛，大家明白吗？如果你不成佛，你吃的苦可无量无边了。成佛的代价啊，是要付出的，你必须要忍耐，要多听经，要改习气，这叫知苦，这叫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习气不要改，你吃不了苦。佛讲的以苦为师，不是你吃很多苦啊。那轮回那么久了，哪个众生吃的苦不多啊？大家都多。以苦为师，真正的意思，当然第一个你苦行啊，少欲知足，那是一种苦行，但是真正的苦行是什么？你要忍得过啊，那叫吃得了苦啊。你要看清楚事实的真相，要花时间认真的去修学啊，要真正明白啊佛讲的道理，那个叫不苦行呢。像我们为什么喜欢讲经，每天上台讲经，每天都要。说实在话，很多人看我们很苦啊，累死了还要天天上台讲，
但是你不讲又不行啊。为什么？他可以明理啊，他逼着我明理啊。难道我在台上可以讲一些跟佛讲的道理不一样的话吗？我在台上我可以做一些贪嗔痴慢的动作吗？我可以起贪嗔痴慢的念头吗？我如果一起那个念头，我一讲那个贪嗔痴慢的话，你们早就跑光了，对不对？马上抓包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在台上讲经一个半小时，所讲的都是要道德仁义，都是要戒定慧，都是要纯净纯善的话，这个就是在熏习。久了以后，我们自然把我们的很多的习气改掉，是借着讲台明白宇宙人生真相，借着这个讲台让我们学习讲经的法师啊，知道自己怎么样知苦，怎么样离苦啊。那么诸位同修，你们没讲经，那你就要自己私底下去深入经藏，好好觉悟，我的苦我有没有想要离苦，很重要。如果我们在这个世间，我们学佛不管你学多久，你都没有想要离苦，那你学佛还是尝试，那叫佛学，那不是学佛。就算你念的佛再多，你不要去极乐世界，还在贪恋这个世间，那你所学的通通都是佛学啊，你不是真的在学佛。真正学佛，哪里有人不要去极乐世界的啊？依我们净土宗而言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你说我想去极乐世界，那为什么常常还会不想去极乐世界呢？遇到贪的顺境的时候啊，我要永远怎么样啊，永远不要离开这个娑婆世界，还贪恋这个贪恋那一个，那你就不是真正明白什么叫做离苦，你还没有真正升起离苦的心。遇到逆境，哇，我气死了，我还要报仇，那你也没有真的要去极乐世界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还要报仇嘛，那这一生报不了就留在下世咯，下一生再去报仇咯，那你就下一生再去报，那不是又轮回了吗？报恩也一样啊，我要报恩啊。好了，如果这一生你没机会报的话，那你不就要等来世了吗？所以诸位同学要搞清楚，你要报恩你更要去极乐世界啊，你去了极乐世界成佛了啊，你所有的恩人啊都得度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恩人在哪一道你都看得到啊，他有苦有难你会去救他啊，那是真正的报恩呢啊。那报仇呢？不要报啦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恶有恶报嘛，他有恶报的啊。而且呢，跟诸位讲，他为什么会害我们？他愚痴啊，如果他是佛菩萨，他会害我们吗？他也是被这个贪嗔痴慢给害的嘞。就好像以前我们在没学佛的时候，我们也是造了很多业，害了很多人嘞啊。我们吃众生肉，杀了多少众生啊，拿人家的生命来填饱我的肚子嘞。讲得更清楚，我们的肚子是什么？是众生的化尸场啊，尸体在我们这个肚子里面把它融化掉，对不对？
你想想看，我们在没有学佛以前，没有吃素以前，我吃了多少众生？你把那一些啊，用成一个坟墓的话，我看一个学校的大操场都装不完啊。那这一些都不用，都不是害人家吗？拿人家的生命来换取自己的温饱，那不是害人家吗？不然好了，如果人家需要吃饭，要杀我们给他吃，你要不要给他吃啊？你就不要啊，不要啊，啊！如果人家需要填饱肚子，他吃掉我们全家人，你认为他是对的吗？一样的道理。所以诸位同修啊，真正的业障是没有智慧，这是真相。因为没有智慧，导致于我们心量小；因为没有智慧，导致于我们经常发脾气；因为没有智慧，导致于我们进步啊很慢，退步很快。所以要特别留意菩提心。菩提心它就是纯净纯善之心，纯净纯善的心才是真正的菩提心，而且是永远纯净纯善。纯善里头我们知道真诚心、清净心、平等心、慈悲心、正觉心，是菩提心，永远的永远的善里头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永远的孝悌忠信礼义廉耻仁爱和平，这是永远的纯善的心。那怎么做？你不明理，哪里有可能做得到？第一个要去做到，要深信因果。你不深信因果，我跟诸位讲，你第二个阶段要破迷都难。你光是第一个阶段深信因果，所以为什么印光祖师啊，在民国初年他极力提倡了凡四训，让我们明白因果的道理，让我们呢不至于共高我慢，让我们呢喜欢改习气，所以有功过格，要我们行善。借着呢我们一般的初学的人都喜欢改造命运，所以呢让我们呢学修福啦。你修福没有目标，那你会懈怠。叫你行善好啦，有空的时候就行善了，有缘的时候再来行善了。了凡四训不是这样的，行善三千功。诸位同修，如果你有什么地方不如意不满意，你想改造命运，很简单，你到佛菩萨面前，我某某人从今以后我先修三千功德，我要做三千件好事，你去做看看，以此功德回向，让我的福报增长，让我的业障消除，马上你业障就消了，马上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一行善啊，你的恶念就减少了，直接减少。比如说你看到一个老菩萨很辛苦，哎，我帮忙他煮菜，我帮忙扫地。那以前呢？以前不一样，你煮饭给我吃应该煮的不好吃还咸呢，扫地扫不干净，你怎么扫的？现在把那个恶念转过来，哎，欢喜帮助老人，那不是一件善事了吗？
一件善事，那相对的恶事，我们就会减，恶的念头就会减少。因为善事啊，当我们去做的时候，你会明白这个善事它为什么叫做善事，你会明白。那你一明白啊，你那个恶事啊就会减少，恶的念头就会减少。所以修行第一步，先发愿去布施，修三千善。所以布施很重要。然后呢，改习气，是不是？因为习气很难改啊，所以先从修行三千善，然后呢再来改习气啊，不然你造了那么多善，那每天还在干坏事，当然习气，它是叫习气，就是习惯了嘛，慢慢改，慢慢改，慢慢改。但是善呢，善可以马上做，那习气呢，慢慢改，慢慢改，慢慢改。因为习气呢，它不是一天一朝一夕养成的，有的都三年五年，有的是一辈子养成的，有的是前世带来的，这个不容易啊。所以先行善，然后呢再来改习气。那改习气要明理啊，从哪里明？先从因果下手。那我们这个菩提心，纯善之心就是菩提心呢、啊，你就会慢慢慢慢天天增长。纵然没有到，没有办法到永恒的善念，但是你已经开始在做，在起那个善念，做到习惯了以后，自然而然起心动念就是善。这是了凡先生后面的结果，他起心动念就是善。好了，诸位同学，我跟大家举个例子啊，你先发心行善，那么你很多习气就开始改掉了。比如说，你很喜欢偷懒的人，为什么偷懒？因为我不喜欢工作啊，我工作的话我就吃亏了啊，对不对？在道场里面做那么多事，他们那么舒服，喝咖啡翘腿，啊，我们都那么辛苦，那很多人就不要。如果发心行善了，哎，他纵然是先为自己，但是你会看到他本来呀、啊、是不喜欢去做事的，变成他很喜欢做，抢着做，抢着做了，非常欢喜的做。对他有利益嘛？那你说他有没有因果？有啊，善有善报啊。所以这是一种什么？一开始的方便布施。然后呢，你看到这个人呢，他以前呢不发心行善的时候啊，他很容易起恶念。现在发心行善了，哦，他恶念少了。为什么？哎，大家好好去想一想，你就知道了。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去做那个善事啊，对我不好啊，浪费我的时间啊。因为他不认为他是善嘛，那所以呢，他不喜欢啊。啊，如果知道哎，善好啊，善有善报啊，他喜欢做。那起恶念呢？啊，起恶念有恶报啊，他就明白了，因为善有善报啊。那你善有善报，当然恶有恶报了。但哇，有恶哦。他如果做功过格的话，哎，有三千善，但是呢，起一个做了一件坏事，或者在私底下呢，我们做了个坏事，那有恶报的嘞，那个就要把那个善给扣除嘞。功过格就有这个好处了。以前动不动就生气的，一个小逆境啊就不高兴了，现在不改了。为什么？恶报，要记恶的，它是恶啊，记功过格这恶，不要不要。它变成什么呢？遇到逆境，哎，他欢喜接受，啊，你去做事啊，以前他不喜欢的，他是个逆境。不要讲话，讲话不好啊，听得不高兴。
不要爱睡觉啊，爱睡觉念佛的话不好啊，他听了不高兴。所以呢，虽然遇到这个境界，他起什么？起嗔恚心，那是恶啊。那现在呢，他一想到，哦，人家骂我，我要赶快欢喜接受啊，并且改过，那变成善啦、啊，马上就变成善了。那叫你做事啊，马上去做，为什么？有善啊。啊，叫你念佛的时候不要讲话，哦对，赶快念佛，你马上把恶变成善的。所以诸位同修，那这样子啊，那脾气就不容易发了。发脾气都是不如意才要发嘛。其实呢，很多都是很如意的，因为我们自私自利，所以你看到都不如意的。如果告诉你呢，哎，如果你把那个嗔恚心呐、啊转成善念的话，有功德，你要不要？如果你不转的话，火烧功德林。如果你把这个恶念呢转成善念的话，有功德，你要不要？你就要了，是不是啊？所以呢，我们会生气，大部分都是我们认为，我们以为，我们损失很多。其实啊，你生气损失更多，火烧功德林啊。那么我们如果遇到逆境的时候，我们不生气呢，功德无量啊。为什么叫做功德无量？它没有办法计算，因为嗔恚心。你遇到逆境，不管什么样的逆境，你都是欢喜接受，那你真的消业障了。处逆境随恶缘，无嗔恚，业障尽消。消什么业障呢？消你下地狱的业障。而地狱怎么去的？嗔恚心啊。消你什么业障呢？消你火烧功德林的业障。你功德全部烧掉啊，你不嗔恚了，你不会火烧功德，永远都不会。因为生气而吵架而打架，还有很多好事，一生气我不做了，一生气我不讲经了，有没有？有啊，我曾经就有过啊，生气不讲了，我不要讲了，结果呢，我害得自己好几年没讲了。堕落得一塌糊涂。有的人呢，一生气，我不要学佛啦。他如果亲近到哪一个道场啊，刚好因缘不具足啊，他遇到很多逆境，哦，他不学佛了，我不要学佛了，你们学佛都这样。你看一烧，不学佛了，烧掉什么？烧掉这一生学佛的因缘。那么我们如果把那个称谓呢，不要。变成什么？变成欢喜接受。你遇到逆境消业障，你真的知道消业障了，那谁要生气啊？你放下了嗔恚，也间接的放下了什么？分别执着。看清楚了吗？如果你有分别执着，你当然会嗔恚啦。你没有分别执着，你就不会嗔恚啦。所以我们就算有分别执着，你直接放下嗔恚，你也是开始在放下分别执着。大家知道吗？就好像我刚刚比喻的，我的家的拿掉，家是我，就不一样了。我们有没有因为在家里面发生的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生气？多的是。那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会生气呢？哎呀，我的利益啊，你侵害了我的利益啊。那好了，你把整个家都当作是你，侵害什么利益啊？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就没有了。
所以你就把这个家里的分别执着放下了很多。所以诸位同修，名理多重要，名理非常非常重要。我们呢先教大家，就是先深信因果，这个初学啊，一定要深信因果。所以想去极乐世界的同学也是一样，就好像你命中临终的时候遇到逆境怎么办，如果你还放不下，糟糕了，那你又生气了，本来是念阿弥陀佛的，结果一生气你不念阿弥陀佛了，你念嗔恚心，那你怎么往生极乐世界？所以诸位同学，放下嗔恚心好不好？好的不得了啊！那么时间的关系啊，我们这个菩提心啊，就简单的告诉大家啊，如果我们还有时间呢，我们下一堂课啊，继续啊，来跟大家讲解怎么样保持啊永远纯净纯善，你就会修行了。大众请合掌，愿以此功德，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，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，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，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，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，尽皆报身，同生极乐国，同生极乐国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